你干嘛你？你想摔死他吗你？哦，你怎么了你？这是我的孩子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都不许抱他。我告诉你，他不是你一个人的孩子，他是整个丽蓉的孩子，他将成为王子，你知道吗你？我不要他成为什么王子，我只希望他能平平安的活着，把孩子给我。不，他会的，他会成为王子的。有事？他的亲人们用自己的鲜血为他揭示了尘世的险恶，他的祖辈们用自己拓展疆土的亡灵为他昭示了一条未来之路。他也许会走上一条荆棘之路，但他终将是那城墙上高耸的霸王之旗。梁将军，请。喝呀。有事。在别人眼里，你是个伶人。在我梁某眼里，你是个有心之人。一个心里藏有智谋之人。将军，忧世事取乐于人而偷活于世，哪能有那样的非分之想呢？将军这样取乐于忧师，要是觉得开心，忧师就没白活。忧师，难道你忘了故国了吗？忧师，你看。将军好像不是晋国人啊。对，我是虞国人。哟，晋献公假于伐国时，晋国大军背信弃义，侵犯了我们虞国。我的父亲、叔父全部战死在疆场，我隐姓埋名，才和忧师您一样到了今天。忧师跟将军没法比，将军您是高高在上，心怀志向，忧师只是个逗人开心的伶人。哎，将军，忧师，此时此刻梁某不敢拿自己的身家性命开玩笑。如果你没有此抱负，休怪梁某不敬，我要灭口。梁将军果然是心怀志向，卧薪尝胆，忧师佩服之至。将军请坐。忧师正好有一事找将军商去。将。你交代的事情都安排好了。可靠吗？绝对可靠。天衣无缝。太好了，这我就放心了。小人还有件事要请教你。讲。你说我们娘娘什么时候能当上这个正宫王后呢？这件事关键是先扳倒太子。怎么做啊？这件事得从长计议，我们首先要
放心，我暂时还不会杀你。吴国之人哪来的心啊？你以屈辱不负使命，以自残而献忠心，有时你可谓用心良苦啊。你是有霸气而无野心，有杀气而不贪婪。杀你之心，自对心存已久。项上人头，悉听尊便。君子交锋，攻心为上。有识之士，想必你也很清楚。子推之心，可招世人。但愿有一天，这城墙上可以更换霸王之气。打尽江山，岂容匹夫撼树？要是你还不动手，有谁先告辞？好自为之。哎呦！妻子不要怕了，勇敢点，勇敢点，勇敢点，来，哎哎，勇敢点，哎哎哎哎，拜见王后，参见王后娘娘。妻子为什么不拜呀？啊，哎，来，妻子，不，我要玩，拉下去，掌臀十下。是，王后。不，我要玩。兰妃，妻子是君王之子，理应从小就学会礼仪。你身为妾妃，更应该如此。切不可因大王的降宠而变得肆无忌惮，没了规矩。我本可以不多此事，可是我想这样对你和西子都会有所帮助。西子，还不快谢母后。谢谢母后，拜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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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母后。嗯，孺子可教。要记住，公主，在晋王后和晋王的眼里，我们丽蓉人是不能有欢乐的。太耻辱，耻辱是产生于忍让之中。哎，不知道西子什么时候才能像后羿一样？快了。王后娘娘，王后娘娘，王后娘娘，如奴婢通报一声。娘娘，王后。水与火犹如夜与舟，永远不会相容的。他是在逼我废掉太子。对敌人的善，就是对自己的恶。既然仁慈换不来善的回报，那就让仁慈暂时冬眠。
哦呦，谁想要香蕉？快来抢！啊，给我，我要！给我，给我！够不着！给我，我要！大家给我吗？不给！谁想吃香蕉？快来抢！要想害太子，必须再来一次。我看他不会再来了吧？怎么会呢？有一次就会有第二次。难道你没听说过什么叫色胆包天吗？爱妃，大王，娘娘呢？哦，娘娘给她妹妹丽朵扫墓去了。哦，清明到了。啊啊，其实你人真的挺好的，又善良又……有事儿吗？文武百官已经都到了。阿江。是阿娇，过来，过来。阿娇，中二公子的丫头叫你过去干什么呀？没干什么。真没干什么？真的。不许撒谎啊。你问他吧，冲儿找他过去，我问他说了些什么，他死活不说，还撒谎。阿江，长公子找你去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娘娘，奴婢什么也不知道，什么也没说。起来吧。过来，好好照看小公子，有事跟我来。谢谢娘娘。你要让我知道对冲儿说了什么，杀了你。你怎么相信他？万一他说了些什么呢？要是他真的说了什么，重耳就不会放他回来了。他是晋国人，我们不能不放他。他不是晋国人。啊？不过你说的也对，反正也得防着点儿，以后当着他别多说就是了。可是我觉得还是换了他才安全。换谁呀？那八个丽龙女换谁都行啊。这样虽然安全，可能会招致别人的非议和怀疑。是啊。还是把他留下吧。
珊珊死了。怎么死的？在一家客栈上吊死的。我要去看看他。你现在去是自取其辱，王后肯定不会放过你的。